欢迎来到 Just Go Fit 就运动吧。今天威廉教练要示范的是坐姿机械肩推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ust Go Fit 的教练威廉，今天要来教大家做这台坐姿的机械肩推。好，现在教大家怎么调整这个器材的坐高。可以看到下方有一个黄色的把手，往上翻之后可以开始调整坐高。一般来说，坐下来的时候啊，我们的握把大概在我下巴或脖子的地方，就是比较合适的坐高。准备好就可以开始咯。威廉教练来示范正确动作，保持上半身稳定，动作结束的位置肩膀会呈现微微耸肩，手肘也会微弯不锁死，手腕则维持在中立位置，不会过度弯曲。常见错误动作：上半身没有保持稳定，过度使用脖子的力量，手臂没有保持微弯。常见错误动作：仔细看手肘动作优，肩膀手臂不能内旋，会造成应该拉长的三角肌无法正常的拉长肌肉。好，今天大家都学完这台坐姿肩推的操作了吗？还有想要知道更多健身常识的朋友们，可以追踪 Just Go Fit 跟我的 IG， 我是威廉，我们下次见。